这是韩国大集上封神的牛血汤饭，5000韩元汤饭和米酒无限续杯。在韩国，牛血汤饭是世界上必吃的美食，而我们今天拜访的摊位，更是以惊人分量的大葱远近闻名，当地人称作大葱炸蛋牛血汤饭。而且还有韩国民众只有在小时候才能吃到的美食——蔬菜煎饼。如果你开始对他们的美食和烹饪过程感到兴趣，接下来跟随视频一同参观。这里是韩国京畿道梨州市仓东路的集会，每逢5号和10号，清静的街道就会准时的迎来一众摊贩。而我们今天的主人公先知一家正在紧锣密鼓地准备自己的摊位。多年经营露天摊位的韩国大妈，只是看一眼天气就判断出今天是个阴雨天，所以他们首先撑起2个巨大的雨棚，并用防水布将周围严密地包裹起来，只为能在街道上给食客提供一个舒适的用餐环境。与此同时，韩国大叔正在一旁生火，他一手拿着喷火枪，一手不断地拉动鼓风机，通过压力将天然气从管道抽出并点燃。随着他点燃灶火，韩国大妈紧跟着就拿来一个生锈的铁桶，并在上面架起一个巨大的铝锅，然后就把今天在市场采购的30斤牛棒骨投掷其中，注入清水后，这便是今天牛血汤饭的锅底。接着他将在屠宰场采购的牛血从推车上端下，这些新鲜的牛血此刻有着果冻般的质地。然后他将牛骨汤的浮沫用砾勺仔细打捞起来，一并撇去，然后将牛血用铁铲分割成大块，整盆倒入大骨汤中开始炖煮。柔软的牛血需要在底汤尚未沸腾的温度炖煮，才能呈现久煮不烂的效果。这时候韩国大妈便会在大锅中投入清水降温，然后趁着这个时间完成调味。她首先在汤中加入大量的辣椒粉，辣椒可以有效地抑制牛血的气味，并且为汤底呈现出淡淡的红色，再加入牛肉粉增加咸味，随后倒入一筐泡菜和一大袋豆芽和惊人分量的大葱段。大葱中饱含的辣味和清香甘甜会在炖煮过程中全部在汤料中释放，呈现出满满一锅的芳香物质。片刻炖煮之后，汤料便呈现出诱人的状态。此时一旁的韩国大妈已经开始制作菜煎饼。首先出场的是由午餐肉黄萝卜蟹肉棒组成的菜饼，在铁板上滋啦作响的过程逐渐呈现出诱人的色泽。随后大妈将菜饼整齐地摆放到一旁，就开始煎西葫芦。锅满混合了蛋液的面粉，接触到高温铁板之后就不断散发出焦香的味道，而据说这是韩国民众记忆中只有小时候集会才会出现的味道，如今还能品尝到实属不易。临近营业前，韩国大叔将满满一壶米酒倒入保温桶中。在他们的心中，下雨天来一碗米酒搭配牛血汤饭是再幸福不过的事情。随着牛血汤炖煮完成，摊位开始正式出餐。他们会再次加入大量的葱段，充分浸润到汤汁中。此时牛血的清香混合着蔬菜的香味，大葱的辣味飘满了整条街道。而一旁等待的食客宁愿打着雨伞也不愿落座，只为欣赏制作过程，追忆小时候的味道。这时候韩国大妈开始先在小碗中盛上一勺米饭，然后打上一勺牛血汤，浸润过米饭之后再倒出，米饭充分吸收汤之后再加入蔬菜和大葱，最后给上一大块牛血。这便是韩国民众津津乐道的市级牛血汤饭。小火慢煮的牛血表面呈现出密密的小孔，这是合成牛血所达不到的效果。观察血块表面的状态，也是辨别如今各种火锅店鸭血是否正宗的技巧之一。经过长时间小火慢炖的牛血，质地软嫩，有着毗邻冰淇淋的口感。大葱和蔬菜带来的甘甜与乳汤相互映衬，蔬菜饼焦香香甜，沾上辣椒油，吃上一口唇齿留香，搭配上甘甜的米酒，在下雨天喝着热辣滚烫的汤饭，相当过瘾。美食家的地图持续更新，关注我，带你感受全世界的美食，不一样的烟火气。